见过光猫闪红灯，但你见过录像机闪红灯的吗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沈阳串线大神。哎，你好，那个修监控的客户打电话说，超市的监控画面全都没有了，而且录像机上面的红灯呢，它一直在闪。这个来到现场找到这个录像机，仔细这么一看呐，嘿，它还真的是红灯一直在闪。一般像遇到这种情况啊，咱们首先应该排查的就应该是电源。机器没起来呀。摸了一下电源，发现没有什么温度，那十有八九就是电源凉了。仔细观察了一下适配器的规格，是12伏 2A。一般硬盘录像机跟摄像头呢，也都是这种规格。为了避免是接触不良造成的呢，咱们就再把这个电源适配器给它怼上，再给它一次机会，看看它中用不中用吧。显示图的，红灯闪。结果呢，还是故障依旧。那咱们先找来一个同规格的摄像头电源，先给它怼上试一下。这回咱们再来看一下硬盘录像机的工作状态。现在已经不闪了。像这种故障呢，它是比较常见的，一般都是适配器的电流问题。有的时候录像机的硬盘它转不起来，走走停停的，跟这个电源呢也有很大的关系。如果维修师傅连看都不看，就跟你说是硬盘录像机坏了，这个时候你可要当心了。机器没毛病。硬盘录像机已经正常开机，久违的监控画面也已经恢复了。这种故障只需重新换个电源就 OK 了。